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助然若沉吟幽室松下，悠悠静坐未生家。气机安居时潇洒，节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虎，犹如仰见射虚空。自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我能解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孤金环名利地。不是标行稀是耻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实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秘密而投佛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桥尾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顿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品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带